见过圆顶龙吗？哎呀，一颗恐龙蛋掉了下来，蛋壳裂开了。啊，是一只恐龙宝宝。妈妈，我要妈妈。它找不到妈妈了，我们一起帮恐龙宝宝找妈妈吧。兔子姐姐遇到了三角龙。哇，那里有一只恐龙，一定是你的妈妈。妈妈，妈妈。哦，我不是你的妈妈，我是三角龙。你妈妈的脑袋又圆又小。哇，原来三角龙的头上有3个尖尖的大角，好威风啊！她不是恐龙宝宝的妈妈。妈妈。你别伤心，我们继续去找吧。兔子姐姐遇到了剑龙。哇，那里有一只恐龙，它的头又圆又小，它一定是你的妈妈。妈妈，妈妈，这是我的妈妈。哦，小可爱，我不是你的妈妈，我是剑龙。我的后背上有长长的骨板，而你妈妈的后背